上帝的意思就是说，感动之后呢，就要听个不感动的这是我每一次呢研讨会的一种困惑。我们问一下常文，你准备了多久唱这首诗？根本就没有准备，没有准备让他这么感动。我呢准备了将近半年呢，结果呢打瞌睡一大堆。所以可见呢，音乐还是比较厉害一点。那我们呢现在这一节呢就要进入音乐、理性、信仰三个呢整体呢合起来说，看它在我们的信仰的这个过程当中所占的是什么样的地位。那在开始深入之前呢，我们来读一段今天早上我们所说的圣经的有关于理性方面的问题。我们来复习一下早上所说的我们要知道，保罗他刚是传福音的时候，尤其他一开始呢是对外邦人传福音，使徒呢是对已经信耶和华真神的人传福音，所以基本上用信仰的方式来传，这没有什么问题，因为大家已经有共同的信仰了。但是当保罗面对这些连耶稣是谁根本就不认识的，他怎么去传？他绝对没有办法用启示啦、神说啦、摩西说啦、圣经说啦，这个都没有作用的，因为这批人完全不晓得你在说什么东西。所以保罗必须要去寻求大家共同理性认识的一个东西，从那个点呢开始来申论信仰的问题。那因为我们今天基督教已经是传遍世界了，所以我们逐渐呢不再会用理性传福音，我们只会用圣经传福音，只会用经节传福音。那你会发觉到说，其实呢它造成很多的争论，因为经节的解释很多是借着神的启示，不是吗？我们都说是我们的信仰是神的启示嘛。问题是不止你的信仰是神的启示，全世界有2600个教派都说他的信仰是神的启示，所以你必须要过滤，必须要过滤。过滤不是不相信，过滤呢是要让你的信仰呢成为更加的透彻，更加的坚实，将那种非理性的东西去除掉，这样你的信仰才能够纯清才能够纯清。所以其实我们有很多的信仰其实都是建立在非理性的行为上，非理性的行为，那这是不需要的。比如说安息日，为什么要守安息日？圣经这么记载，这是一个。但是后面呢就有很多的见证了。谁安息日不做工赚很多钱你没有听说过吗？谁安息日没有来聚会就撞车了，你没有听说过吗？所以这个见证呢逐渐的取代了本来应该做的事情。那到最后呢，我安息日为什么去教会？为什么敬拜神？我在所想的，我所害怕的是，我万一若不去的话，可能明天回去呢，我的孙子会发高烧，不是吗？所以呢，还是去一下，保平安一点。纵使去那边打个瞌睡，也是平安，因为我已经守安息日了。所以逐渐的一种非理性的信仰，代替了很理性的信仰。其实一个理性的信仰是最坚实的，但是我们昨天早上已经说过理性不能概括所有的信仰，但是真正的信仰是要将理性用光了，然后再进入那种不可解释的那个阶段，才是真正的一个信仰。我一向非常的佩服天主教，尤其我在天主教的国家呢40年了，我观察他们这个教派，观察他们对神迹奇事的解说，其实他们非常谨慎，他们不会随便说，哎呀，你看那个玛利亚，然后隔天就你见证说，哎呀，我昨天晚上看到一个玛利亚，不会。
他们一定会求证。所以巴黎有个路德嘛，法国有个路德，路德那个一个玛利亚显现过嘛，跟几个少女显现过，那很多人就去那边祷告、喝圣水、得医治。所以那里有个特色，就是那边的环境呢，挂了许多的拐杖跟这些很多的轮椅，因为许多人到那边呢，喝了圣水，跟玛利亚祷告得到医治，这都是事实，你不可否认它。好了，问题是，要是我们的话，非理性的信仰，马上请你见证。好，哎呀，我因为去了跟玛利亚一拜呢，喝了水呢，我就得医治了，感谢神。天主教不容许你这么做，他必须要经过几年的查验、追踪，确定了你这个病真的不是医学上能够解释的，那么断定你是神迹。所以我以前看过一个报告，虽然路德发生几千件的神迹，他们只认定60几件，天主教只认定60几件。所以我觉得说他们这种信仰是相当的理性的信仰。那我们呢不是，我们是任何人昨天做了什么梦都可以见证，都是神奇，不是吗？连聚会的时候到最后了，无土的时候呢，连聚会的第几首呢都可以当做彩券的号码。听过吧？那阵子可能我才刚开始的时候，听说信徒呢跑到教会来之后，看这是聚会第几首哦，唱是第几首呢是彩券的号码。就这样子了，进入非理性的行为，但是非理性有个好处，容易操控。人在非理性的时候很好操控，只要你抬出神的名字的话，很好操控。所以你看十字军东征啊，什么东西，一切宗教的那种毁坏的动作呢，通通是最有信心的时候，通通是最有信心的时候。等到事件结束了，你再回头看。你会觉得说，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怎么疯狂成这个样子？500年前，路德、马丁他们改教，为什么杀成血流成河？在欧洲啊，200年呢，杀来杀去的，不是普通杀。你如果看那个影片哦，看那个记录，你真的吓死了。我一直以为说五马分尸是东方的产物。我去看这个他们那时候屠杀的资料啊，他们那时候对天主教徒、对基督教徒、基督教徒对天主教的教士一样是五马分尸，一模一样的行为，异端、造杀，都是信耶稣的造杀。过了500年呢，我们这个教宗呢，冯刷去到瑞典参加他们改教500周年的周年庆开始，我想说哇。这比糊涂账呢？当初500年前为真道牺牲的人，今天500年之后看呢，糊涂账的一场糊涂账。那你看，从哥白尼的对这种科学的开始一种地动说哈，就开始就是说地球在绕太阳转也是一样。当时连马丁路德都反对哥白尼的学说，因为从圣经看。因为是按照我所看到资料了啊，马丁路德是认为说，因为这个谁，约书亚曾经祷告求神停止日月转嘛 ，OK， 所以他由此确定是日月绕着地球转，而不是地球绕它转。以他们当时的科学知识，不管是天主教也好，或是基督教也好，那时候刚改教，他们的印象里面都是认为说哥白尼是错的，是错的，所以才逼他要收回他的这个发现。那哥白尼就收回啊，反正我也不认为这个是真理啊，就收回啊，免去能够救了一命自己。那你现在过了超500年，你再回头看，当时拿着圣经确据，你看是神叫日月停止，不要再动了。他没有叫地球停止，是叫日月停止，不是吗？写得很清楚啊，叫日头、月亮停止动啊，那么清楚的经节啊。今天呢，你怎么去解释？
所以你会发觉到说，什么叫做真理？什么叫做真理？500年前确实的真理，500年后笑话一场。500年前为道的牺牲，500年之后，你到底为什么牺牲？所以逐渐的，我们要将我们的信仰呢，所以我总觉得说，其实这些大教派，现在天主教他们这些大教派，经过这么多年的琢磨之后，他们成为相当的理性，相当的理性，但是他们不会失去他们的信仰。基督教很多小派可以起来，一下很多，然后一下就下去了。天主教永远存在，因为他们有很坚实的根存在，很坚实的根。那我想，我们也要将我们的信仰呢带进这个方面，不是去否定信仰，而是让信仰成为纯粹的信仰。如果理性能够否定的东西，你就不要去相信，你就不需要去坚持了。讲得很简单的，唯一得救教会到底存不存在？我们就讲这很简单啊。我年轻的时候非常相信有唯一得救教会，因为我们是末世方舟嘛，所以进了方舟呢，就是进入了末世的方舟。问题是，长大以后你会慢慢想，进入方舟的人还有没有沉沦的？没有啊。如果是比较方舟的话，就一个方舟8个人进去，8个人全部得救了。但是我们末世方舟呢，100人进去，可能就10个人又跑出来了，不是吗？又是不能得救，奇怪，这个弄到最后呢，你想说那到底是真的是末世方舟吗？那你在想，没有错，古时候神好像有独一的选民，是以色列的偶像啊。按照整体圣经来讲是不是的？因为是神的预备，他的过程而已。但是呢，就业时期呢，不可否认，你会觉得说，以色列是唯一选民，独居的民。好了，耶稣基督来做什么？耶稣基督来是要将福音传给世上的万民，让普天下的人都能够因耶稣基督得救。结果呢，我们要将它缩小成唯一得救，变成是机会呢比以前更少。今天如果唯一教会得救的概率是对的话，那今天耶稣来的得救的概率跟他没有来的概率比起来，旧约能够得救的人比新约的人更多。我们打死了200万人，我们打死200万人 ，OK？ 好了，请问耶稣来到底救了谁？他到底成全什么救恩？如果耶稣不来，让以色列这个支派继续得救的话，至少他们人口超过我们200万，他们可以得救。结果他来了要救万民，结果呢又被我们归纳成唯一，又是独居的民啊。那我们这个独居的民里面200万人，那连以色列都不能得救了，不是吗？所以你理性一去思考，这个不能成立。他为什么不能成立？因为他否定了耶稣的救恩。因为等于是耶稣来，他并没有成全任何救恩，没有，他反而使这个救恩的路呢更窄。他本来是要来救万民，到最后呢，连以色列民都没得救了，只救到我们这几个200万人，就这样子而已。所以其实透过理性思考，你就可以明白说这有问题，这有问题。包括圣灵停降啊，什么东西的，你都可以经过理性思考去想。这以前我都非常相信，但是你经过理性去思考，如果圣灵停降，等于是说神不能工作。从耶稣到现在，从耶稣到现在2016年，如果是33年开始，使徒时代100年，我们这边100年。在2000年当中，神只能工作200年，拯救的工作只能做200年，很可怕。在这之前，神呢每天都可以救以色列人，他每天都可以救，至少救一个，每一天。
结果耶稣来之后呢，竟然在2000年当中，他只能工作200年。去的呢，跑去哪里？他又跑回天上去了，什么工作都不能做了。地上没有人得救，地上没有人得救。那这个不是很奇怪？那你告诉我说，在这里撒旦被神灭，你告诉我，耶稣基督在这里得胜撒旦了，结果呢，这里呢他又被撒旦打回去了，不是吗？撒旦又成为世上的王了，神又跑不见了，然后一跑不见的是2000年不见了，下不来，下不来。那请问这个撒旦到底有没有被你打死？你到底来成全了什么东西？没有。所以你理性去想一下，有可能吗？这个理论有可能成立吗？如果它有可能成立的话，那整个救恩都没有办法解释。神的全智全能救恩都解释不了。耶稣基督的宝血到底得胜了什么？解释不了，没有办法。你一比较，很明显，后期的工作衰落过前期的工作，但是你却又说这是恩典时期，没有啊，恩典时期是更少人得救了，是不是？所以我说，其实呢，很多的信仰，你不需要用非理性的行为去宣扬，你可以安静下来想一想。我以前是非理性的行为之宣扬，因为我非常的相信，我非常的相信。但是讲到最后，你会怀疑，会怀疑。如果真的是像我所讲的一样的话，那我这样画出图来，我要怎么去跟人家说明圣灵停降？他为什么停降？当然一定是因为魔鬼又得势了，不是吗？那魔鬼怎么会得势？他不是已经被灭了吗？不是已经被灭了吗？那怎么魔鬼后期的工作厉害过前期的工作？前期至少每天神都可以来世界上救一个人，但结果后期呢，竟然有1000多年，将近2000年呢，神在世界上救不了一个人，你不是很奇怪？所以要停止讲论这个东西，停止讲论。重新思考，重新思考，你就会去想：好，如果你假设，既然此路不通，那就假设圣灵没有离开，神是永远得胜，或者你这么假设，在这假设前提之下呢，你会发现到说，这里都是圣灵的工作，都是神的工作，所以包括科学的进步，包括圣经的制定。包括耶稣的知名被传遍天下，你都可以解释了，都可以解释了。这里面都有神的工作，神一直是得胜的，所以他一直能够继续做他的工作。那所以从这里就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就是科学啊，这我们所说过的科学。当然，我们现在已经习惯科学跟神奇成为对立了。其实他们是不是互相冲突的？科学本身是来解释神创造的奥秘，神的创造有一个很大的奥秘，以前的人不知道，所以有很多的迷信，不是吗？我看到雷公闪电啊，就有说神发怒了。但是呢，科学呢却慢慢的去除这种迷信的色彩。解释说为什么会有雷公，为什么会有闪电，那是将神创造的奥秘解释出来。说哇，原来神这么伟大，可以在哪里一看就有什么东西出现。所以科学就按照这个方式一直去追寻，一直去追寻，你就发觉到说，其实呢，神创造的奥秘越来越显明。那神创造的奥秘一显明的时候呢，对你的信心的坚固呢，有很大的益处。有很大益处。所以，既然科学能够解释奥秘，
奥秘啊，也是神的奥秘啊，不要忘记了啊。它是创造的奥秘。既然科学能够解释神的奥秘，那按照一般的原则，要能够深知神的奥秘，必须要有圣灵的启示，不是吗？不然就说圣灵的工作好了。所以可见人的理性行为在解释创造奥秘的时候，也有圣灵在不断的引导，这是不能分割的。如果一个信仰脱离了这种理性世界对万物的解释，只是纯粹信仰，它就变成非理性的，相当的危险。那你这个信仰如果套入了科学的对奥秘的解释，虽然它这个解释是不完全，为什么？因为科学不断进步啊，它不断进步，但是已经足以让你窥见神的权势跟权能。你可以从这边慢慢的去摸索，慢慢去感觉到说神的伟大。所以罗马书第1章保罗才会说嘛，借着神所创造的万物，你就能够知道神的神性跟永能。不管你信不信神，不管你有没有圣灵，不管你有没有受洗，只要借着神的万物，你就能够知道神的神性跟永能。那神的神性跟永能是神的奥秘。OK， 好，那这里呢，我们刚所要看的这个保罗，他因为到了外邦去传福音，那我这一段呢跟大家念一下啊，在使徒行传的第17章这里是保罗来到雅典，于是呢，保罗在雅典门口等候他们的时候呢，看见满城都是偶像，就心里着急。于是呢，在会堂里与犹太人和敬虔的人，并每日在世上所遇见的人辩论。那里面呢，有以比古罗跟斯多亚两门的，这是两个哲学派的学士，与他们争论。有的说这胡言乱语，有的说要说什么，有的说他似乎是传讲外邦鬼神的事情。这话是因为保罗传讲耶稣与复活的道理。然后呢，他们就将他带到呢一个他们专门在讨论的说话的地方。那保罗就站起来说了说众位雅典人啊，我看你们呢凡事很敬虔，敬畏鬼神。我游行的时候观看你们所敬拜的、所遇见的一座坛，上面写着卫士之神。你们所不认识而敬拜的，我现在呢告诉你们，创造宇宙和其中万物的神，既是天地的主，就不住在人所造的殿，也不用人手来服侍他，好像缺少什么。反倒自己呢，将生命气息万物都赐给万人，他从一本造出万族来。OK， 接着他又说了，好叫我们呢能够寻求神，或者可以揣摩而得，或者呢我们可以揣摩而得，这是保罗的用语啊。我们寻求神，我们已经习惯了寻求就寻见，空就开门了啊，可以揣摩而得。因为他这个时候是面对这些完全不晓得摩西律法啦，什么这个耶和华真神的事情，完全不晓得的人，这些哲学者的学派。他说：“好，我们现在来谈神。我看见你们有个庙宇，它是卫士之神之庙。所以我们有共同的理性的基础，就是我们承认，在我们人之上有个神。虽然是大家对这个神的看法不一样，但至少我们都共同的理解有个神。那既然他是神，他就不是人。他既然不是人，他就不应该像我们人一样需要被忽视。那都是很理性的讨论，那就不可能是这样被忽视的，应该是倒过来，是他给我们生命的，因为他是高于我们的，是他给我们生命的，是他来教导我们的，不是我们来定义他。然后接着呢，所以说，既然有这个卫士之神，卫士
大家还不认识的神，未识之神。那我们就经过揣摩，经过思想的揣摩，经过对万物了解的揣摩，我们可以逐渐的了解这个神到底在什么地方，他到底是什么样的神。这是当时呢，保罗他面对完全没有圣经背景的人，他必须用理性传福音，必须要用理性传福音。所以我总觉得说，我们今天可惜是什么？我总觉得说，我们这个团体吧，当我走过这么多的教会啊，同一个团体，我发觉到说，当然你们可以引用保罗的书信告诉我说，你看那些神拣选都是这些世上的残渣吧。我们这一批人呢，这种农民特别多，农村往事特别多。这很奇怪，我们这个教会的特色，这不是自卑，这是什么样的宣讲方式，产生什么样的人？为什么天主教他们有很多这种知识的分子在里面？几乎在西方这些高级知识分子都是天主教的，为什么？因为天主教神不是只读圣经而已，他们对科学都是非常研究的。他们对哲学是非常研究的，所以他们所讲出来的一套的信仰呢，能够让普遍的人接受，就是从最上层到最下层都可以接受，因为是理性可以明白。那我们这个呢不是，我们呢基本上是用非理性的行为在传福音，非理性的行为在传福音，所以呢只有一批非理性的人，就是比较不使用理性的人。能够相信，理性的一想，你在讲什么？听不懂，听不懂，你们怎么会变成这么极端？怎么有可能？但是我们的反应是什么？啊，你是因为没有被接近，所以你听不懂，不是吗？其实是这样啊，一个什么都不会思想的人，他也可以因为信耶稣受洗而得救，不是吗？但是他没有办法解释他的信仰是什么。为什么耶稣基督要选保罗去外邦传福音？为什么？以神的全知全能，难道不能找彼得去吗？难道不能找约翰去吗？对不对？我就差遣你们两个去外邦传福音。为什么神偏偏要去找一个保罗？为什么？因为不同的环境。面对不同的人，你彼得跟保罗在这种宗教的环境长大，你对同样一个宗教的人，你可以去跟他谈你所认识的这个事，因为你们有共同的理论基础。但是你进入外邦之地呢，完全没有这个基础。那这个基础就要透过哲学，透过理性去讨论它，让人家能够听得明白你讲的是什么东西。当然不见得大家都能够明白啊，什么他们讲的你在讲什么东西，你是不是疯掉了，不是吗？怎么讲这种复活事情？但至少呢，能够透过理性，让他知道说，这么讲法也有它的相当的可信度，它的理论基础，这个理论基础。所以我想说，如果我们这个信仰呢，继续不改变，继续用个人的神迹奇事来当做我们信仰的主题，那这个到最后呢，整个信仰都非常主观，那只能吸引一批不去思考的人，他们能够将任何事情都当作是神的旨意，就这样，那你也没办法，没有办法沟通。所以保罗就说，我们共同基础是知道有神，但这个神呢，你不知，我可能知。我告诉你，他如果存在，他应该是什么样的神？当然，有些人就附和了，有些人就不听了，就走掉了。所以我总觉得说，当理性切入的时候，其实呢是净化我们的信仰，让我们的信仰不会成为那么的极端，
那么信仰不只是不极端，而且能够相当的踏实，相当踏实。你要告诉我什么都没有关系，我可以回答你的问题。然后回答到最后，因为我们可以这么说了哈，神在这里了。信仰，理性它绝对不是全能的了，它绝对不是全能的。我们现在用理性来讲，我们就不要讲别的东西，就像我们的老子。老子说：“道可道，非常道。”对不对？是老子吧？啊，名可名，非常名。谢谢你，还有只有剩下你在听，对不对？其实他讲的很好，道可道，非常道。这是一句很简单的话。凡是能够说得出来的道，就不是常道，就不是高一等的道。哪个也和你公开太清楚哦，它就没什么价值，不是吗？其实信仰上都是一样，你要讲神不可能的事情，如果神能够被你讲到透彻的话，它就不是神了。你可以描写你家的狗，或是你家的电脑，它明天要干什么啦，整天在做什么啦，你可以算得很准，不是吗？但是你说神，他明天能够做什么，我知道。所以很多的什么先知预言根本就不要去听。他如果能够算得这么准的话，那等于是说神是他家养的，不是吗？神不在他之上，在他之下。这个我们用理性探讨就知道了嘛，大家都同意嘛。如果你我能够定义一个东西，那这个东西一定是低于我们下一等，低于我们下一等。如果它是高于我们一等的话，你就定义不了它。我们就常说蚂蚁永远不晓得人在想什么，不是吗？因为它是蚂蚁啊，它那么小。当然呢，反过来人也不晓得蚂蚁在想什么，这个另当别论啊。所以其实呢，神是不可知，他是不可知，只可以寻求，只可寻求。那这个寻求的过程，你就必须要用理性来寻求。那寻求到最后呢，你要用相信来接受。那怎么用相信来接受？就是所有的理性都解释过了，但是还不可道，无法道它。好了，就进入一个不可知的世界，不是吗？那这个不可知的世界呢，就要看你信不信了。有些人就放弃，我不相信有神。有人就说，要不然你信信看，说不定是有神。那这个就在衍生出两种不同的思考方式。当你说我不相信有神，好了，那整个万物，你就会倾向那种比较演化式的哈。其实这个我这样越查越觉得说，这种进化论跟创造论其实是蛮结合的，其实蛮结合的。当然我们现在就简单的说了，你就会慢慢的倾向物质主义，就什么灵魂啊什么这都不存在，这只是一个物质的东西。其实这个东西也是蛮困惑人的，你看像我们外面很多机器人嘛，不是吗？还可以下棋，还可以赢你，机器人，它能够下棋，能够赢你，你说它的思考是理性思考吗？这个机器人是理性思考吗？没有错，它是逻辑思考，没有错，因为你是定它一个逻辑，让它做很多的选择，可以1秒钟之内做很多选择，这是人赋予它的一个才能。但是这个叫做理性吗？这是我最近的疑问啊，因为我是做这方面的训练。以前会认为说逻辑这个东西是理性的产物，
就理性呢要建立在逻辑上面。但是当我发现说，既然机器人既然能够赢人类，但是在某一个程度里面呢，比如说下棋，它可以赢。但是为什么用下棋？为什么用下围棋？因为它是最复杂的，它的可能性是最多的。那这个机器人呢，它既然能够跟你人一样自己去想，你下这一棋，那我要用下哪一棋来赢你？它跟你一样去想。问题是人没有办法，人会累的。所以人想到最后呢，脑袋转不过来，要去抽根烟啊，喝杯酒啊，喝杯水啊，醒醒脑。那机器人不用啊，它坐在那边啊，你再下来再想。好啦，既然机器人能够想，也是非常逻辑性的想，难道它是有理性吗？难道它是有理性吗？所以我现在慢慢倾向，什么叫做理性？要怎么去重新定义它？人的理性的特色，它是应该有一个 emotion， 一个感动，一个感动。如果一个理性没有感动的话，它不叫做理性，它叫冷血动物。就像一个机器人，它是冷血。真正理性的会感动，它为什么会感动？为什么会感动？因为他突然发觉到说自己不行，这个太超越我了，我没有办法一种感动，不管是沮丧的、感动的也好，不管怎么样，它一种这种 emotion 的那个出现。这个东西要存在才叫做理性，这是我现在对它的定义。当然，这个以后能不能写入这个哲学的字典里面就不知道了啊。它不只是逻辑性的东西了，因为这种机器东西出现太多，我们将来会输给他们的。我们将来会赢他们的是感动。好了，一谈到感动呢，就进入了什么东西？进入什么？就进入音乐，不是吗？音乐为什么在人的生活当中占这么大的地位？你有没有听过狗？我讲半夜一起叫，半夜一起叫啊，有可能啊。他们能不能变调？像那个刘老师说的，一下变成阿拉伯调，一下变成中国调。其实音乐是人一个很大的特色，一个人一个很大的特色，它是一种感动的机会。那音乐到底要表达什么？音乐要表达什么？当一个人要写音乐的时候，我们就从写诗开始了啊。音乐的前身应该是诗吧啊。为什么要写诗？你应该写过诗吧？你写最多的时候是你追女朋友追不上的时候嘛哈。当你追不上女朋友，越追不上，你写的诗越多嘛，对不对？因为你这个emotion越来越多，你会一直写，而且诗有个什么特色？诗都是短的，但是呢，却非常的深刻。它好像是言中无物，其实呢是很有感情。那他就慢慢的回到道可道，非常道。音乐好像有声音，好像有言语，但事实上它是没有。所以每个人去听呢，都不同感受。有些人听这个音乐很感动，有些人听了赶快关掉了，吵死了，不是吗？他在诉说另外一个世界，在诉说另外一个世界。音乐能够存在，表示说，在我们这种四维空间还是三维空间之外，还有一个东西存在。有些人能够去听见这个声音，我听不到，我一辈子听不到。但是有些人就是走路突然间，怎么这个声音要写下来，不是吗？那这个声音是从外头来的呢，还是从它里面出来的？是他内心里面的声音跑出来给他听见呢，还是外面有个声音让他听见？所以音乐其实呢，在整个信仰里面啊，在理性跟信仰当中，它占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地位。因为这两个很难协调，他们两个要怎么触碰？要怎么触碰？
你什么时候是理性的终结，然后开始信仰的开始？什么时候？那这个，因为这两个是完全不同的寻找的方向。它这个呢是比较倾向对可见之物的一种整理，这个呢是对那种看不见之物的一种追求。那这两个的结合，所以我刚才说过，对我来说，我对这个理性的新定义呢，它是要加上感动，好，加上感动。一个真正有理性的人，他是应该最会被感动的人。神就是爱。其实你光是想这东西，耶稣说我就是真理，圣经说神就是爱，其实这两个是互相冲突的。在爱里面怎么去谈真理？怎么去谈？同样是两个人犯错 ，OK？ 你如果爱这个人，比如说好洗碗，两个小孩子洗碗啊，你如果很爱他，然后他打破了你的最珍贵的碗，啊，我要给你拿这阿公阿爷哈，这个身外之物了。那你如果真的很讨厌这个人呢？祖传的呢，100万呢，我有怪保险的，你要去赔哦，不是吗？所以当你进入爱，其实呢很难去谈真理，很难的，因为真理给人感觉就是一字一句不可改变嘛。但是爱呢却整个都糊掉了，都模糊掉了，是不是？所以其实当理性碰到信仰呢，可以说是真理碰到爱的融合，让它能够融合起来。那在这个融合起来的时候，它能够越过一个界限，因为你纯粹理性你是没有办法去认识到神，触摸到神。但是你透过那种感动，你没有什么理由，就像我们刚刚所说的，我内心的感动有个理由是我的理性所不能了解的。好，我很爱他，这个我们已经20年不见了，差不多吧。他以前在台北西，在德国台北西，这个我们薛弟兄在台北西的时候建立很多教会，就他走的时候全部垮掉了，所以是让我很疑问说圣灵不都在哪里？难道圣灵被他带走了吗？他在的时候，我们几乎每几个月去台北西，开车去台北西，很远的从法国开过去，好几个聚会点，就他一搬走，哇，全垮。所以我想想，到底是神的工作是什么？什么叫做神的工作？他在的时候好像很兴盛，怎么他一不见就不见了，然后神就跟着跑掉了。所以其实呢，我会喜欢他。你再怎么叫我解释，我解释不来，没有理由，没有理由。但是我知道，我内心不喜欢他，我说不出来。所以，当我们的理性加上了我们的感动之后，它能够让我们去触摸到一个理性没有办法触摸的东西，理性没有办法触摸的东西。那它你可以叫做爱，你可以叫做音乐。音乐的特色，它是没有语言的。当然，流行歌曲有歌词的不算我们就像古典音乐，刚刚我们所说的它只是一种表达，用几个音符表达他内心里面的波动。你没有办法具体写出它来，你也不晓得它的止境在什么地方。他是一个人很安静的写下来，他明明听见这个声音，你不可否认他听见。问题是说，这个人单独听见的声音，为什么能够变成全世界70%的人共同的共鸣？这就奇怪了，这就很奇怪了。为什么同样的一首歌曲，我写出来的一首歌曲，能够几百年让人不断的去重复？而且呢，它最主要的音乐有个特色，就是语言都非常简单，甚至都是重复的，非常简单的重复的语言。为什么？
为什么必须要重复？为什么？理性呢是会企图去解释为什么，但是呢，音乐跟信仰呢是不再解释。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已经进入了道可道非常道的这个另外的一个界境，所以在这个地方，你不可去解释它，你是越解释越糊涂。所以信仰这个东西信仰这个东西，你只能带到个门口，接着你要让他自己去感受。你不可能一直带着他，也不可能一定要他跟你一样的感受，不可能。当他来到了一个不可名的世界的时候，他慢慢的转变他的语言，到最后呢变成无声，没有声音，只是一种音符的出现，一种哼的出现。他光是哼个曲子就是比如说，哎呀，我们有刘老师的这种天才何等奇妙救恩刘老师唱一下吧，何等是不是？奇妙救出来你那是七言点七言点。随便啦。但是当我哼出这个歌的时候，我们现在大家都在这个气温之下如果现在是天昏夜暗然后外面有台风然后我一个人呢孤单坐在窗口，然后你们又都在我后面我都不知道，然后我突然唱然后你有时候会感动你有想象说他怎么了，不是吗？他的内心世界到底是什么？其实根本就没有语言，根本就没有语言。但是每个人好像都听见一个声音，都听见他在诉说一个故事，不是吗？那个人都有他的解读，而且个人都很感动。这个呢，就叫做信仰。信仰是你自己真正去接触到神的爱，或者叫做说神的音乐。当你整个心灵跟神所展现出来那种创造的韵律，跟他施给人的那个动作触动到你了，你突然之间跟他接上线了，你就触电了，所以就像那个雅各所说的嘛雅各他一开始就说，愿他用口与我亲嘴，因为你的爱情比酒更美。愿他用口与我亲嘴，因为你的爱情比酒更美。其实你可以写5本书跟他解释神的爱情有多美不是吗？让他去看但是再怎么看，要不要亲一下？再怎么看呢，也抵不上被神亲到手。一亲，你就说这5本书都不用看了。在还没有当阿公的时候呢，要去书店看如何当个好阿公对不对看但是等到说孙子突然之间在你面前这些书都不用了，真的，你会进入一种感动的阶段。这个感动你可能去说，真的，你那种感动只是说他比我更珍贵，我宁愿我的生命呢带给他的生命，这个是很自然出现，不晓得为什么。对不对，阿公？这个我就不晓得怎么去解释。那这书上不会告诉你的书上说你要怎么样，怎么样平当怎么样。但是等到他真的这个生命突然在你手上的时候呢，他也不认识你，但是你想要替他牺牲了，然后你整个生命呢都突然不见了，就是只是为了他，整个天地都转换了。那这个叫做爱。那这个理性呢无可了解。理性在旁边看，怎么是这样？你怎么这样？你这个人怎么变成这么糊涂？没有糊涂，我是完全没有糊涂，我是非常理性，所以我才会倾注爱给他。所以这个呢，就进入一种深刻的信仰。其实信仰什么叫做信仰？信仰它就是一个爱，一个叫做什么？
协和吧，harmony 和谐吧和谐。一个真正有信仰的人，他是进入被爱所包围，然后感觉到非常和谐，跟整个大地，这个大地不管是苦难也好，顺境逆境都没有关系，因为就是说你走在里面呢，非常的和谐，整个非常的和谐。我想这个是你达到跟天人合一的那种感觉了，但不是那种完全的那种感觉。那在圣经里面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几位古圣徒，其实他们刚开始呢是用理性去寻求神。在诗篇的73篇，他有记载，他说：“我已经这么看，我已经这么看，你叫我怎么去相信神？这些人这么可恶，又不相信神，吃得肥肥的，然后呢又健壮，什么都不缺，什么都不缺。那我呢，洗手干净，虔诚敬拜神，患难却是这么多。你叫我怎么相信呢？”所以73篇他刚开始前半段是用理性来寻找，我怎么看呢？时系为难，我相信不了这个事。接着他怎么说呢？等我进入神的圣所去思想，好了，等我进入神的圣所去思想，这里呢就是材料的改变，这是我们早上所讲的材料的改变。其实理性的作用都是一样的，都是一样的，都是在思考。但是前半段，我是用我的眼睛，我所能够了解的东西去思考，实际为难。我很难相信这个神是公义的，我很难相信他是爱我。好了，那我现在就不再这么思考了，我就进入神的圣所。用那种信仰的态势，就是说，在我理性之外，说不定有些事情我不能明白。那这个不能明白呢，我只能去相信它是真实的。那从这个我总相信将来的真实，再拉回到现实来思考，同样理性思考，我就恍然大悟了原来是神呢是将这些人摆在滑地，他们有一天会滑倒，我就心安理得了。当然，就这种希望，希望说这些坏人要被坏报、恶报。我以前也是这样的，但是我现在逐渐没有了。我总觉得说，天国那么大，基本假设嘛，我们在理性基本假设，天国会不会比宇宙大？天国会不会比宇宙大？天国一定要比宇宙大，不是吗？宇宙是神的创造，天国如果比宇宙大。宇宙这么大，一个小小的地球就可以挤60亿人，70亿啊！所以整个宇宙如果要挤人的话，可以挤多少人？你不可想象，对不对？那天国又比它大，对我来讲无所谓，我就祈求说，神啊，全部进天国，无所谓，因为地方很大，只要能够讨厌的人不要进去就好，我就可以过得很好了，对不对？叫我们两个排远一点嘛，这样就好了。我们这天国够大了，在地球这么小要见面，70亿人虽然很挤，要见面是不简单了，对不对？40年、20几年没见面了，不简单。那天国更大，所以我现在是倾向说通通进天国，何必下地狱？那是用他的美意，不是由他的旨意，我不知道。但是我目前的理性呢是告诉我说，神啊，如果可以的话。你如果就这些进天国，我不会反对的，绝对不反对。因为我总觉得说，让他们到地狱里面去焚烧，到底什么意义？到底什么意义？这我不能明白。如果说还活在世上，教训一下让他变，可以。问题是已经结束了，已经结束了。你就将它摆在天国的这个门口就好了，对不对？
所以这个有没有在想到整个救恩啊？我进入天国之后，我到底还认不认得你？如果我还认得你，那我们是好朋友。好了，我在地狱，你在天国，你会高兴吗？你如果会的话，就很失望了，这个就不是好朋友了，对不对？如果你在天国还已经不认识我了，那请问你是谁？请问你是谁？今天我是杨玉明，为什么？因为我的太太叫林月芬，我的儿子叫杨洪胜，我的孙子叫杨玉伦。这些构成我是谁？是不是？啊，你认识刘老师吗？哎呀，他妈妈就是谁呀、对不对？他姐姐是谁呀、啊，就是他嘛，是不是？所以这才构成一个人嘛。好啦，如果进了天国，太太也忘记了，儿子也忘记了，孙子也忘记了。因为如果记得的话，万一这些人有人不在同一个地方，你会很痛苦哎，不是吗？所以我想说，奇怪，进了天国，如果我还有记忆的话，那我这些所爱的人，通通是在地狱，那我在天国干嘛？我在天国干嘛？好啦，那你就说了，你今天我可能就会全部忘记。那既然是全部忘记，请问是谁得救？是我得救吗？我连我自己是都不认识了。啊，你带来香港，你在哪？全部忘记了。好了，既然全部忘记，那请问是谁得救？是什么人得救？是一个陌生人啊。他是谁？不知道。不知道。哎，你是杨允啊？你在叫谁啊？因为杨允不是单独的个体，他是一个群体。他的爸爸是谁？他妈妈是谁？然后还有他是谁？是不是？所以我这样想一想，就是说这种东西理性不能明白。我理性不能明白，我只能求神说：神啊，如果你是可以的话呢，通通进天国，大家都快乐就好。你要怎么惩罚，也可以在天国打，没有关系。你不要在地狱打，在天国打，是不是？啊，我现在慢慢相信这个东西，因为为什么？就像早上说过的，神已经得胜了。耶稣就在这样救万民，他是来救万民。OK， 我们现在有71个人，71个大兵出去打战，结果回来是那2个，你会庆祝吗？71个人出去打战，纵使对方的矛头被你毁灭掉了，但是回来的时候剩下2个人，你这个晚会说好，我们3个人大庆祝一番。我看网也是，除非他是有点问题，那也庆祝不起来啊。虽然他得胜了，他就说：“哎呀，怎么牺牲这么大？是不是也是闷闷寡乐？”那按照我们的信仰，到最后呢，就是我们自己的得救了。神他会高兴吗？怎么才这几个？还有那几十亿的，从亚当到现在几十亿、将近100亿的人，跑去哪里？跑去哪里？那用魔鬼这个立场，他输了吗？没有啊。我虽然被你干掉了，但是至少那里100亿的人都不见了，都被我消灭了。我也输不了多少，不是吗？所以我想说，这样想起来是神的得胜是有问题的，也是有问题的，牺牲太大，显不出神的权能。所以我就倾向说，既然神已经得胜了，那一定是大大得胜。那这个大大得胜呢，什么东西不知道？所以从这里你可以发觉到说，我们在讨论什么？我们在讨论一个很理性的东西，很有道理 ，OK？ 但是无可解释。为什么无可解释？因为再下去的那个东西呢，不是我们人能够掌控的，也不是人的这种范围范畴能够去决定的。那我们只能诉诸我们的信仰，跟神祈求，跟神祈求。那这个祈求呢，你要达到爱跟和谐，你往这个方向去走，往这个方向去走。在什么情况之下，你的信仰会感觉到最和谐的信仰，感觉到最平安的信仰，往这个方向去走，你就能够逐渐的揣摩到神。好，那我们就回来。神就是爱，其实呢是个音乐，是个音乐。
因为其实音乐带给人的感动呢，是难以想象的，而且能够不断的重复，不断的重复。语言越少，我到非洲哈，其实非洲他们因为没有圣经，那他们信仰为什么会这么坚固？我仔细听他们的唱诗啊，几乎都是重复的句子。我就问他们，能不能翻译一下？其实翻译都很简单，都是同样的句子而已。你看各个宗教，当然我不能肯定的说了哈，各个宗教到最后呢，都有一种重复的话啊，就像我们基督教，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哦，佛教呢，咿呀咿呀咿呀，因为呢，算那种 ，OK， 其实都进入喃喃自语，不是吗？各个宗教都一样。当人进入喃喃自语的时候，你不管是什么声音，当然我这么讲，你不要去试啊，你再观察就知道了。不管什么宗教，你仔细去观察，他们到最后都是喃喃自语，然后用这个喃喃自语的这个东西呢，将自己推到一个另外一层的境界，会推过去那里。不管你是用什么声音，因为我们是基督教，所以我们不敢去尝试别的话语，啊，但是我们用自己的经验也是一样，也是一样。那它有个特色是什么？因为本来神就是道可道非常大，它是不可道的东西。你不需要跟他讲什么，你不需要用你的脑袋去跟他解说什么，因为他理性告诉你，他如果是神的话，他应该都懂。OK， 不管你讲什么话，他都会懂。像你看小孩子一样啊，你看小孩子的成长过程。跟我刚开始的时候，我觉得说，奇怪，我这个媳妇，怎么孩子的某些动作，他能够解释说，啊，他饿了，他要做什么？我虽然公看你看不懂啊，那一些小动作可以知道，没有语言，那他可以看得出来。我就在想说，那神看我们也是一样。其实我们现在很追求用明白的文字来解释我们的信仰，不是吗？那其实越解释越乱，越解释越乱，你只能解释到一个程度之后就放手了，因为呢，理性到此为止，他已经越不过去了，已经越不过去了。所以你看我们小时候啊，其实小时候的信仰，其实它是无形之中符合我们今天理论。以前小时候啊，长辈会跟你讲到最后说：“我来，这回来理论。”最后，现在很少传道说跟你讲完话以后，阿伯就来基督，阿伯跟你讲对了，跟你不是吗？我们都这么结束的啊。小时候不是的，讲完之后你跟传道人讲说，阿伯能出来基督，这样，那通常你那时候跪下祷告你就哭了，是不是？因为已经语言结束了。再来呢，我已经没有办法告诉你了，就你要用你的感动去触摸这个神。所以音乐它的特色，它是一种倾诉，倾诉。什么叫做倾诉？什么叫做倾诉？倾诉就是毫无隐藏的哈，这个我们可能要用中文，我不怎么会讲它哈。比如说，将你的所有的这个人哈，你的命哈，你的整个我们讲全人吧哈，将你整个本质本体的倾泻下来，倾泻下来，这个是语言没有办法做到的。语言只能表达你部分的思想，你会常常觉得说语言有点不够用，哎呀，给你讲不清楚，讲不清楚。那因为你在思考的时候，你那个感动上不来。那等到你停止了，我知道到此为止，那我要进入倾诉。所以其实祷告，你用任何语言都可以，你不需要用你听得懂的话。你随便像孩子一样，哎呀哎呀，随便讲都没有关系的。
因为它是进入一种倾诉。那倾诉是将你整个人倒出来，就像小孩子说话一样，别人都听不懂，至少妈妈听得懂。你就将你的整个人倒出来。当你整个人倒出来之后呢，其实你那时候才能够跟神结合。倾诉，所以祷告跟音乐是一样的。祷告跟音乐，祷告为什么它能够特别容易让你跟神有一个联合？因为你正在倾倒你自己。但我讲不是一起祷告啊，所以是说你要进入密室嘛，进入密室祷告，在那边语言已经不重要了。信仰啊，你若谈信仰，其实语言已经是你会谈到信仰，是因为理性已经终止了，它已经上不去了。所以你既然上去之后呢，你就不要再使用理性的方式来对待它，你就倾诉。那这一倾诉呢，你会到说你可以跟神很快的结合，很快的结合，你能够很快的再去听到另一个声音。就是保罗说，我进入第三层天，听到许多美妙的音乐。你能够达到那个地方。保罗不是说人被提到的时候，第三层天好像是脱离这个太空吗？我这次来才知道啊，你知道为什么我会一定要飞到10000公尺吗？为什么？啊，那个地方呢，空气不会波动。所以我以前我做那么多次，我每次为什么每次都爬高？爬到标示好，我们现在到了10000公尺了。好，请各位呢可以解开安全带啊，我们要开始来服务了，对不对？好，奇怪，怎么每次都是10000公尺？结果这次来的时候，在看那个一个影片，不然那个影片他突然讲到一句话，说你看飞机每次都爬到10000公尺，因为那边的空气是静止的，是不流动的啊，是在一个女孩在讲一首诗啊。他说，在那个地方，所有死亡的灵魂呢，都漂流在那里，因为那里是静止的。那因为大气的臭氧呢已经被破坏了，这些灵魂呢就手牵手补起来，将大气的臭氧呢补住了。很美丽耶。这个就是诗，理性不可理解，完全没有意义。但是你听啊，好美啊，不是吗？其实当你说好美哦，基本上都是非理性的东西了。都是非理性的东西，这是一种感动啊，好美啊！起来实在是胡说八道，是不是啊？我一定跟你说海岸石窟，海枯石烂，我爱你到海枯石烂。还会说啊，好恶心哦，你的感动都哭出来，不是吧？那我现在知道，原来是那个地方是空气不再流动，所以很平稳，一定要回到那上面。所以飞机才会很长的时间都不会波动，因为那边空气不流动。所以当一个人他喃喃自语，他不再用语言，这个不是在教你们去随便讲方言哦，不要去误会哦。其实为什么要用方言？他说为什么方言是讲说跟的奥秘？为什么？因为已经进入一种不可表达的状态。当你讲方言的时候，你已经理性没有任何作用了，已经没有任何作用了。那方言的特色，我们这一派的，我们这个南派的特色呢，就是不断重复，这是我们南派的特色啊。有些派的特色不是，有些派的特色，那个方言是一句一句一句的，那我们只是重复的一种句子，它让你进入一种清新吐意。连你自己都不晓得你在学什么，连你自己都不知道。当你在唱诗的时候，当你在哼一个音乐的时候，其实你的心情呢是跟着音乐跑，不是吗？是音乐声音先响起，你的眼泪才掉下来，是不是啊？你是跟着它跑的，你跟着它最后，因为它是从一个没有语言的东西，一直带着你进入那不可知的状态里面，不可知的状态里面，它虽然是不可知，却是那么的充满。在音乐里面，你就这么的感动，就这么感动，你也莫名其妙，反正就是这么感动。所以我很羡慕会音乐的人，真的。我觉得说神有点不公平，
为什么我音乐都不会？我听我太太弹吉他呢几年了，86年到现在，84年结婚嘛，16、30几年了，我现在听不出一个音来，老的音乐听不懂。我就说我是够天才了，这种也是难得啊，能够听一个人弹钢琴弹到30几年听不懂，也是够天才。但是我可以感受得到，像刚刚刘老师在见证，我可以感受得到，他对这种音乐的敏感。那通常这种人是比较不理性的，他们是栽在这个感性里面。他们的危险是什么？就是跟着感觉走。你如果信仰跟着感觉走可以，但是如果回到这个地球上脚踏实地的时候呢，你就不可以跟着感觉走了。红灯你就要停啊！你不能说跟着感觉走啊，这个人我往前走不行。那我们这种人呢，就是太过理性了。所以等到感觉来的时候呢，会再问一下，为什么会有这种感觉？一问就没有了，感动就没有了啊。所以平衡点是什么？就是你跟着理性走到感觉来的时候，你就跟着它上去，让它带上去。那这个一带呢，你就能够像保罗一样进入第三层天，进入到不可言语的那个境界里面。不可言语不是空洞无物，而是最饱满的地方。在那里很多的东西不再需要解释，很多东西不说自明。所以这也可以牵涉到说理性的来源。我曾经想过，亚当到底有没有理性？亚当，人的特色是理性的啊。我们进了天国，到底还不需要理性辩论啊？我们进了天国还需不需要辩论多时？我想这个东西应该都没有。以我今天的想法，亚当没有犯罪之前，应该没有理性作用，因为不需要，他是直接明白。那我们将来进了天国，面对神，也不再需要理性的思维，要去辩证啊，再去怀疑、去反思，这个是真的神吗？是我等待的那个吗？还有没有另外一个？应该不需要，直接明白 ，OK。所以最前跟最后其实都不需要理性。那理性的出现呢，对我来说啦，是因为犯罪之后。当亚当犯罪之后，他远离了神，从此他不是离开神了，因为他经验告诉他有神，他找不到路，因为被赶回去了，所以从此人就在摸索这条路。那在这摸索当中呢，因为没有任何的感动，神那边没有任何的回应过来，没有任何的音乐过来，所以我们这边的人呢，就开始创造许多器具，按照那个创世纪所记载啊，所以该隐的子孙嘛，就创造这个是什么鼻祖啊，这个什么鼻祖有没有啊？很多的器具的鼻祖。那这个亚当的另外一个后裔叫什么？赛特，对不对？他的后裔呢就生儿养子，就变成两种不同的人类。那理性呢，就逐渐的发展成非常具体的一种系统，这种系统出来。那这个系统呢，其实耶稣说了，寻找就寻见，叩门就给你开了。一个没有理性的人，他是不会去寻找的，不可能。你会去寻找，是因为感觉到说有可能是存在的，有可能存在。你推论出来应该是存在的，所以我去寻找，你就可以找到。当你找到之后呢，你就不再需要使用。所以刚刚我们听这几位老师他们所唱的歌为什么每个人都会拍手，会那么高兴？那我讲了半天。你写的讲啥？时间搞一干不知，也不会有人拍手，也不能说啊，不会，没有说安狗，绝对没有安狗，这个我可以确定的。我讲课讲这么多次没有一个人说安狗再一次再来继续，
没有，但是唱诗都有，为什么？因为唱诗是将你的心掏出来，将你掏出来，你好融进去里面。其实你在安口是什么？是要自己想要再感动一次，因为你已经被抓住了，被抓住了，那你已经进入了那种不可知的境界。所以我今天呢，就跟各位呢做这样一个分享哦。那因为刘老师呢，给我们空出时间来，让我们能够多休息哦。那所以呢，我这个时间呢会比预计呢稍微早一点。那我们就留点时间，让各位呢看看有没有提出来做互相分享的，不用什么问啊，有什么分享的，我们来做个分享。